你有没有想过，在地球上可能还存在一个比我们小很多的宇宙，在他们的世界里，我们属于外星的庞然大物。今天贤哥继续给大家介绍爱死机系列冰箱里的微缩文明。阿强和小翠是一对新婚小夫妻，由于原来的房东一直涨租金，于是他们决定搬家到一个便宜一点的老式公寓。房间里的装修很有年代感，还有一个很显眼的老式冰箱。搬家累了一天的两人决定喝点小酒放松一下，于是阿强想从冰箱里拿点冰出来，可是打开冰箱，里面乱七八糟的被冻成了一坨。阿强勉强从里边抠了一块出来，放进杯子里。正当想喝的时候，看见那坨冰里好像有东西，仔细一看，怎么好像是头大象？阿强心想，我这还没喝怎么就醉了？赶紧拿给小翠看看。小翠一看，不行，我也有点醉，又去拿了个放大镜。通过放大镜可以清楚的看到一只身上插着长毛的长毛象。长毛象身上插长毛很合理。小翠以为是玩具什么的，转身就要去看看冰箱里是不是还有其他的这种东西。小翠把里面的冰块都拿出来后，竟然发现了一个微缩的世界，而且还是一个完整的文明。里面有冰冻的湖泊，有大片的森林，还有一些中世纪早期的建筑。可是长毛象早在新石器时期就灭绝了。阿强和小翠带着疑惑将长毛象埋进了花盆里。这盆花也是没想到，这辈子居然能把长毛象当肥料。再来看冰箱里的情况，仅仅过去了10分钟，微缩文明就发展到了工业革命时期。城市里浓烟滚滚，大楼一座盖得比一座高，显然这里的时间速率快很多。阿强心想，在他们的世界里，咱俩会不会是他们信仰的上帝？的确，阿强和小翠是有能力做他们的上帝的。然而事实却是 Look at these two douchebags staring at us all day. I don't know. I'm tired of looking at that broccoli in her teeth. Yeah, I got it. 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冰箱里已经发展到了现代文明。而正当阿强想凑近看看时，一颗核弹在冰箱里被引爆了。阿强被炸得口吐芬芳，成了红脸的关公。冰箱里开始了世界大战，文明也遭到了前所未有的打击。小翠不想看他们打仗，就关上了冰箱门。接着他们订了份披萨，先吃个晚饭缓一缓。现实时间过去了1个小时，阿强一直惦记着那个世界，于是想打开再看看。打开冰箱一看，两人都被惊呆了。冰箱里的微缩世界不但没有被毁灭，反而统一后发展的更加迅速，直接重建后发展到了未来文明，建筑风格也非常有科技感。然后他们建造了一座巨塔，好像通过巨塔在传输能量，最后能量聚化成了一坨球体，然后又迅速膨胀。那一天他们变成了光，飞出了冰箱，灵魂得到了解放，摆脱了一身臭皮囊，飞向了那遥远的 M78， 进化为纯光能的生命体后，原本的世界也灰飞烟灭。阿强有些失望地拔掉了插头。然而当他们第2天醒来，再打开冰箱的时候，透过浓厚的雾气，他们看到一群人猿在分食一只恐龙。这时突然又出现一只霸王龙，张开血盆大口，把慢半拍的那个当成了早餐，弱肉强食。世界又再一次重启，文明会再一次出现。那么你觉得这一次世界会是谁的主场？结局又会是怎样？